蓝色土耳其。童话神话的世界，将来不任何一个国家像土耳其一样啊，这么具有戏剧性啊。事实上，土耳其人就是突厥人的后裔啊。西突厥西边建立跨越亚非欧的奥斯曼土耳其帝国，在达兰语当中，突厥就是什么？勇敢的意思，勇敢嘛哈。而土耳其的意思呢，是勇敢人的国家 Turkish 啊。历史上的土耳其是世界文明的交汇点。为什么？罗马帝国、拜占庭帝国、奥斯曼帝国、奥图曼帝国都可以啊。中心点，6500年的历史啊，今后13个无同的文明的历史的遗迹的当家。所以你当这个国家，希腊的、罗马的、伊斯兰的，你拢看得到。亚洲的、欧洲的，很少有人不会称赞土耳其的。甚至有人说，在土耳其，你头壳刻一块石头起来，有可能那块石头拢过了1000年的历史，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地方有多特别了，足以见证它的历史遗迹的丰富啊。所以土耳其它横跨欧洲跟亚洲两大洲，处在东半球的中心，东方跟西方就在这边合为一，因为它的土地就横跨了欧洲跟亚洲。历史在这一块古老而绵长的安纳托利亚的高原上，无数的不同的民族、宗教的征服、反抗、建设，这个城市定义，这个国家是破坏、建设、破坏、建设，就是安尼，因为战争嘛啊，无同款的宗教哦，佛教的、伊斯兰教的，丝绸之路的来，我拢要跟你讲，拍掉顶起来，东西方的文明大家的安尼产生出土耳其这水的物件。自从史前时代以来，荷马史诗曾经在这里写下不朽的荷马史诗篇，什么特洛伊湾桃酒文盖小鬼，对吧？基督教的什么圣约翰 John、圣母玛利亚，伊斯兰教先知穆罕默德在这里传教。你觉得呢？有哪个国家像土耳其一样，与世界上各个文明都在这里发生交集？这一切，哇 ，amazing， 令人神往。土耳其一个很能令人感慨的国度。土耳其，我来了，今天来看看吧。古驿站苏丹哈尼，它是保存最完整、规模最宏伟的一座驿站呢，就像城堡一样，可以容纳400人。丝路为历史上最重要的一条商道，而土耳其正位居这条历史道路的中介点，传递着欧亚文明哦。塞尔柱王国时期呢，土耳其境内设有许多的驿站，并依照这个骆驼啊，它日行脚程啊。每天呢30-40公里啊，便设一个驿站，以保护什么？方便骆驼商队来休息啊。古驿站苏丹哈尼啊，驿站是在12世纪时期，苏丹为了繁荣贸易、增加税收，在重要的交易城市或商旅要道设立驿站。当年落脚的商人都知道，日出前、落日后绝不出驿站的道理。以前在空旷的土地当中，如果到了晚上啊，你没有找到一个栖身之所，很容易就被土匪呢抢劫了。驿站就是用以确保货品以及人身安全的啊。鉴于1229年的苏丹哈尼驿站呢，因为曾遭遇到火灾，1278年重建并扩大了规模，成为最大的驿站。但是门口就气派非凡，厚实的雕花城门，入门后是宽广的庭院啊。直走到最底，那才是呢主要的建筑啊，足足可以容纳400人以及动物在这边投宿啊。驿站就如城市一样啊，易守难攻，并有完整的行政体制。当年蒙古的派了2万大军攻打驿站呢，只有300名军人守城，这样子也要打2个月啊，直到呢粮食耗尽投降。由于苏丹哈尼驿站建造的十分坚固，又位在交通的要道上，即便后来丝路它没落了，由伊斯坦堡前往麦加朝圣的信徒仍会在这个地方投宿休息。直到19世纪火车的出现，人们对驿站的需求不在，才渐渐的转型成餐厅以及饭店哦。进到驿站，我们一定要来品尝当地的特色餐。你看看这1000年前的驿站用餐啊，它讲的不是豪华，讲的是价值啊。以前刚开始来到土耳其的时候啊，
一百这种所在假物件常常被骂得狗血淋头啊！为什么？因为有的游客来到这边搞不清楚啊入境随俗的道理。在这种历史古迹吃饭，它的价值在哪儿？他会认为来这边吃这个又不好吃，然后当地的都是吃肉，没有一个口味符合台湾口味。我的天哪！这种地方的餐厅是做给全世界的人吃的，怎么会只做给你吃呢？如果只做给你吃，哇塞，那这家餐厅不倒了？入境随俗的道理人人都懂，但不一定人人都做得到啊。土耳其的碎肉薄饼很像披萨的面皮，镶入各式口味的馅料，入炉烘烤啊。制作碎肉薄饼时呢，需要使用什么无酵母的面团，避免使用酵母面团，造成面团变太厚的现象。而那个饼皮太高的时候呢，就会失去原本的这个模样啊。因此，纵观而言啊，薄饼呢还是会更适合一些啊。制作的方式呢，也更适合一些啊。那也很简单，制作方式啊。师傅将面团擀成超薄的饼皮啊，然后均匀的铺上碎绞肉和各式香料的这个内馅啊，传承5000年的历史之味。这种食物据传可以追溯至巴比伦时期，在土耳其的话是在1960年后，从土耳其的东部开始呢传遍整个国家，人们对这道土耳其碎肉薄饼掀起一阵狂热的风潮啊。非常多的人喜欢这一道土耳其碎肉薄饼。Ben sizin memlekete gelip bunu yapayım mı? Ya? Oh, I know. Hong Kong'da. Taiwan. Tayvan. Yes. Ya bu iş yapar mıyım orada? Ben sizin memlekete gelip bunu yapayım mı? Ya? Oh, I know. Hong Kong'da. Taiwan. Tayvan. Yes. Ya bu iş yapar mıyım orada? Cheese pizza. Oh, yeah, please. Ya. And beef? Beef. This. Mü. Boo. Ya.好吃的饼。嗨。嗨。要不要喝？好，好吃。哦，我嚼，别再去吹吧，给你，辛苦你呢。Ya bu 16 kişi daha var. Benimki bununla beraber abi. Ya bu Ecet ne gelmedi ya? Çıktı gördüm, ekmeği de çıktı, etlemeği de çıktı, böreği de çıktı. Çakal herif, nerede kaldı? Kiwi? Yeah. Kiwi? Yes. Japon kiwi? Taiwan. Taiwan kiwi, yeah. TV. Aydın bunlar memleketine gideceğim. Ecet.
Ayşegül yemeyecekmiş. Beni Melmek'e ya götür beni. Ya orada o işi yapayım. Ne? İçeride.谈到了伊斯兰教，你是否会先联想到战争、女权的问题呢？伊斯兰教超过10几亿的信众啊，并且从7世纪流传至今。伊斯兰教苏菲教派的神秘主义诗人鲁米，看见伊斯兰教的另外一个面貌哦。苏菲神秘主义诗人鲁米的全名为扎拉尔丁·穆罕默德，在印度、巴基斯坦和伊朗，人们称他为莫拉维鲁米。在土耳其，人们说他是梅夫纳纳，而在欧洲和华文世界里，他的名字是我们比较熟悉的鲁米。这些不同的称呼背后，都有个相同的意思，来自东罗马帝国的精神导师。童年时候，为了躲避成吉思汗的军队入侵呢，鲁米就跟随着父母不断的移居旅行。他没有上学，而是在旅途当中陆续的遇见不同的伊斯兰学者，从他们身上吸收各种知识，成为了日后在伊斯兰神学、人生哲学以及文学诗作方面呢，奠定了相当大的程度的水准，也种下了成为了所谓的精神导师的种子。鲁米一家人曾在今日的叙利亚的大马士革一带旅行，最后来到了安纳托利亚，定居在今日的土耳其孔亚。我们现在就来到了孔亚。这里不适合毕业。1403年建造的这个我们叫做绿色清真寺，其实你看不到伊青色的厝顶，相当的伊一道地当中呢，伊的厝顶呢，这个态度拢一定无去，所以整修了多好无青色的，都用蓝色的。那这个所有的人拢会感觉讲来绿色清真寺看的不是青色的，不是安尼拍的哈。但是你还是看得到绿色的，就是在最旁边那边有一个绿色的。那个绿色的呢，是它的陵墓，不是清真寺。在孔亚非常有名，也是旋转舞的地方，绿色清真寺。刚才我们介绍的这个旋转舞，绿色的，这就是以前长老级他们的陵墓。我们看到绿色的屋顶。没有，我看一下，好，有看到了。那后面这个是，你要跑去哪里呀？看这里啦。好。看这里。鲁米多年后，他的父亲过世，他便继承了父亲的苦行僧的教团，然后呢，领导的教团的学生进行各种灵修活动，包括了练习冥想、学习诗歌和音乐。后来呢，在1244年呢，鲁米呢
遇见了一个叫做夏姆士的神秘主义苦行僧人了。你知道，他引导启发了鲁米，创立了苏菲教派。他们透过唱诵诗歌和旋转舞，将人们呢引至真主阿拉的爱之中，并且达到合一的境界。我们现在来到了孔亚，它也就是苏菲教派创始人的创办之地。我们现在来到了梅夫纳纳清真寺，也是鲁米的创立之地，这里也是旋转舞的发源之地。对我们不是伊斯兰教徒来说，这里就是一座清真寺，但是对于所有的伊斯兰教徒，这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圣地。苏菲派主张禁欲修行，放弃对物质的追求，但是这并不代表他们必须完全与人群隔绝。苏菲信徒仍然有自己的日常工作，过上一般人的生活。他们的不同在于他们把修行加入了生活当中，凭借着以爱助人的信念，达到自我进化的灵性境界。这个是许愿池，那许愿池呢，是让我们许愿的。现在呢，我来许一个愿望，这个愿望呢，丢进去它就会中。没有中，那是因为那个铜板感觉上不是很好，再丢一次。我为什么我许了什么愿望呢？不是赚大钱，是希望呢参加团体的每个客人能够身体健康。赚大钱这种太俗气了，我希望每一个参加台湾人的世界的露营都能够有很好的身体。梅夫纳纳博物馆呢，是孔亚最著名的景点之一。梅夫纳纳意思是什么？我的师父啊，指的呢是以旋转舞闻名于世的梅夫纳纳创始人杰拉尔丁·鲁米啊。这座博物馆的外观以其铺满绿色瓷砖的华丽尖塔而令人侧目，也是孔亚的地标啊。那博物馆占地呢，约有6000平方米，前身其实是一座陵园啊。现在呢，分为了僧侣的陵墓、资料室、修道院等区域啊。除了细致入微的精美装饰品啊，里面还收藏了许多什么？你看看，许多价值连城的古兰经手抄本，还有什么散文诗集啊。它作为了孔亚最具历史文化价值的据点。这个博物馆呢，用梅夫纳纳一句诗句来形容，就再适合不过了。来到我的身边，无论你是什么人，都可以来到我的身边了。即使你是无神论者，也欢迎你的到来啊。关于土耳其，人们有许多好奇的事情啊，其中一项经常被问起的就是旋转舞，发源地就在这里啊。旋转舞并不是在那边，在哪里都可以转。有个专门的名词呢，用来称呼场地啊。土耳其观光发展蓬勃，苏菲主义与旋转舞也是观光客们对土耳其感到好奇、想要了解的。因为原来在一些接待观光客的餐厅，会在民俗舞蹈表演当中放入一段旋转舞，供观光客们欣赏。那可以推测呢，这些人应该不是真正的苏菲舞僧，而是舞者。旋转的舞者呢，会穿着呢有长长裙摆的服装，
那服装呢多为白色，但是也有其他颜色了啊，象征自我的这个寿衣哈，头上呢则戴着长形的高帽啊，象征自我的墓碑。一开始呢披着黑色的披风啊，这是代表了什么？坟墓。武僧刚出场的时候会先将双手交叉于胸前，代表阿拉是唯一的真神。旋转的时候，右手会朝上天，表示接受阿拉的祝福。接着呢，左手朝下地，表示将阿拉的祝福传给众人啊！哇，旋转舞啊，方向为由右向左的逆时针旋转，象征宇宙万物皆向着性灵、智慧、爱与真理围绕着。如果觉得他的表演得很好，过程当中千万不要拍手，因为它是个宗教仪式，并不是属于表演。虽然啊，现在已经有一点沦为了表演模式。对呀，你话个，要存哪里啦？好，我怪你香，我是可能这不啊。猫柳。很漂亮，很漂亮，漂亮哦，好好玩哦。有没有逛？谢谢。来，镜头看一个，看一个，镜头来啦，看一个啦，这唔通我老过来，来到这无简单的千里迢迢。的男朋友，哎呦，男朋友怎么那么帅 ？Boyfriend？My boyfriend, yes. My girlfriend from Taiwan. 对，这秘鲁会有感觉，对 Here, my chef must photo too. 跳一下。Chef. 跳，一定要跳。你哪里不啊？关系啊！就炸的吧，就炸的。不要腾起来啦，杀！土耳其地跨欧亚两洲，面积呢为779452平方公里啊。亚洲部分称为安纳托利亚，约占总面积的97%呢。小部分呢则在欧洲之土地啊，称为色雷斯。土耳其三面环海，北边是黑海，西边是爱琴海，南边是地中海。土耳其的东北部与乔治亚相邻啊，东部呢则紧邻着亚美尼亚，还有呢伊朗等啊。那再来东南部呢，跟着伊拉克及叙利亚接壤啊。欧洲的部分与保加利亚以及希腊为界。土耳其拥有各种地形，地势高，
而多山，大部分的土地呢就是属于高原地形，北部及南部有高山围绕啊。那高达5173米的最高峰阿拉拉特山，则在它的东部地区。因为位处于世界最重要的阿尔卑斯山喜马拉雅地震带上，地壳仍随时都有变动，尤其是东部常常发生地震哈。沿着北安东尼亚的断层带啊，自1939年到现在，已经发生了多次的毁灭性的地震哦啊。那这个安纳托利亚高原啊，平均高约1000公尺啊，有相当多而多产的平原。现在我们就来到了这个高原地带，所以在土耳其的旅游过程当中，搭车你就可以看得到各式各样的地形哦。我告诉你一个简单的办法，如果感觉不舒服，它就是想出来的话，有一个简单的办法是：红色的箭头是往下，蓝色的箭头是往上，往回拖。但是你们不要担心，没那么严重，但是我们也需要提前提醒大家，没那么严重，不要担心出来以后是激动哦，赞。这个叫做什么？很早以前在这个地方生活过的小民族也是挖掘下去，但是有可能很早之前是一层，要么是几间房，但是什么时候变成这么开放的、这么发达的地方呢？那肯定是罗马地下宫殿。哦，地下宫殿，讲错了。不好爱心。嗨，阿贝啦。卡帕多奇亚位于土耳其中部安纳托利亚高原，因为有了这个火山的存在啊，使得这片地区呢就成为了土耳其最具视觉震撼的地区。至今在卡帕多奇亚，你已经发现的地下城呢多达了36座，其中凯马克利地下城呢是凶大哦。这些西元前400年就存在的地下城呢，设置了许多有序的通道、通气孔、生活用水和排水系统啊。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教堂、卧室、教室、厨房、库房等功能各异的洞穴。咱想未到想未到的代志，在地下城你弄出一点庞大的地下城，还能同时容纳近万人的居住生活啊！地下城市深达了地下8层啊！因为呢，早期和一些原因的关系，目前就开放一般游客下到第4站、第5站这样参观拍拍照片听说是为了安全所以有患有心脏疾病的人
还是禁止进去的啊。在君士坦丁大帝呢将基督教列为国教之前，罗马军队就时常欺压基督教徒，导致当年许多虔诚的基督教徒、修道士纷纷呢逃难至各地。那其中发现呢，卡帕多西亚的岩石啊是非常适合挖凿建屋的啊。慢慢来，慢慢上来。好，这个地方看见了没有？这个地方也是矮矮的，是吧？这个地方的话呢，不要第一个。哎，这个各位，哎，对的，看见了没有？我现在手指的地方了，有一个门，看到了没有？这个是以前的门，就是圆的。他敌人从这边攻过来的时候，他们把这个门一推，咚咚咚咚咚，跨在这个地方以后呢，这个是门的重量的话2吨重，所以呢，敌人从外面的地方过来以后，他这个拉不开了，他们就马上把它跑到另外一边去了。为了他们就是这边不是度假的，为了逃难民是吧？这个地方为了保。深的一个水井啊，在路上我们没办法停下来，一直往下走，注意安全。这个是最长的一条。他们每次也是要用一个桶子了，他挖出来这些东西放了以后呢，他们从上面把它捞上去以后丢到外面去了，各位，是这样子的。哎，听说住在这边的人的话呢，听说他们不跟外人结婚了，各位，他们跟自己里面的结婚比较多一点。他怕就是跟外面的人一结婚了以后，给他长出来了，人家已经知道了他们这边的话抓到他们宰了，对不对？所以呢，他们这边，所以呢，几乎是说他们白天就不出来，晚上出来，因为白天出来的时候呢被知道了，所以呢，他们基本上面的话都在上面的人都是把它养这个羊啊、马呀、牛啊，故意的把它就是盖起来了以后呢，敌人就不知道他们曾经住在这个地方里。这里复杂的地形呢，更适合躲避罗马军队的追杀。于是呢，当时他们基督教徒就在这里定居了，就将这个岩石造成了住屋教堂修道院并向下挖掘避难用的地下城市。那由于历经了3次大规模的火山喷发，这个地区呢就形成了独特的地貌，也带给当地一种奇怪的岩石层跨开来就嫩可以用铲子挖洞。但是呢，挖开后风干后，哇，就比岩石还要结实这座深约40米的8层地下城市起源于西台人，然后呢，基督徒在躲避罗马屠杀时候躲进这个地下城里，又加大了规模。据说当时可以容纳1万人居住。进到地下城就仿佛进入了一个复杂多孔的巨型的瑞士的 cheese 一样到处都是洞。不知道是房间的窗户、门口还是通道，有的往上有的往下，有些区域呢上下左右都各有路，所以应该改名叫做地下迷宫了地方了，各位，做这个酒是不是葡萄酒？所以刚刚好，这位女士的旁边的地方看了没有？他们就放在这边葡萄以后呢，女士们要踩脚，在这个地方弄成酒的地方，看到没有？可以米尿尿一下。踩酒啦！酒的地方。大家都唔夠你是講尿尿，大家都唔夠住的，他们的厨房，他们做饭，他们吃饭的地方。OK。还有地位稍微高一点的人住的部分是在上面。
我们从这个楼梯往上走的时候，左右边全部都是客厅，是他们住的，就是卧室，是他们住的地方。但是你们别想特别豪华的一个生活的样子，是很简单。他们做出来毛毯的，放在地下的，要么是羊毛的东西，然后做出来一个枕头，对吧？还有做出来一个被子，但是这些都是很简单的。他们在这里安全的生活，这个是第一。吃饭，第二，那就其他的都是无所谓了，就是这个意思。而且他们在底下待的时间也并不长，只有外边的展览的事情结束了以后，就走了，就在这个地方。现在外边有很多本地人的家庭，跟地下城都有连接的，外边有很多。现在当地人住的地方，对吧？他们的房子的一部分。跟这个连接的，为什么是连接的呢？就是因为他们现在用这个地方的一部分做仓库。那第三层在最底下这个地方是干什么用？我们又见到了一个做葡萄酒的地方。卡帕多西亚的葡萄是很有名，对吧？这里他们做出来葡萄酒代表耶稣的血，对吧？然后在一边吃一边聊天。这个是烧烤的地方。这个你们看一下，这个是烧烤的地方，里边有火，里边有火，把一圈一圈的肉放在上边，这个是一个最丰口。他们烧烤的时候有这个地方，做完以后，他们就是在这里吃饭，继续往上走，继续。